这几种人看起来很老实，其实一肚子坏水，万万不能深交。从学校步入社会，从天真到老谋深算，从眼睛有光到暗淡无光，一连串的经历都是为了成长，也会在生活中遇到形形色色的人。你能吃亏，是因为你心思单纯；你能上当，是你太过相信于人。有这几种人看起来很老实，实则一肚子坏水，遇见了就要躲开，万万不能深交。你永远不知道下一步他在什么地方挖坑，让你踩呢，拿你当工具人。工具人是网络流行语，泛指被人像工具一样使用或使唤。有些人由于在乎某个人或某段关系，心甘情愿做对方的工具人，任劳任怨，随叫随到，且不求任何回报。电视剧《甄嬛传》中的温实初就是如此，对甄嬛一往情深，甄嬛仗着他对自己的情谊，拿他当工具人，有时使唤哥哥温实初大人。生活中也不乏这种精致利己主义者，与你相交，没有真心，只有利用。当你失去利用价值的时候，你们的关系也就名存实亡了。拿你当工具人的人，只有有事才找你，没事根本想不到你。你念及勤奋，有问必答，有求必应，但当你有事找他时，他总有理由搪塞你，敷衍你。人与人之间唯有真心换真心，感情才有温度，关系才能长久。拿你当工具人的人，对你没有真心，因此不值得深交。满足你欲望的小人，严世蕃为了让全汝修服从自己的安排，毫不犹豫地带走了崔雅大楼里的东西，摆出了一掷千金的架势。作为生意人，全汝修明白，只要遇到了大方的客人，就想办法留住他，然后就可以源源不绝地获利了。为了获利，全汝修到严世蕃家住几天，虽然受了些委屈，但是看在银子的份上，忍了又忍。人性的弱点写道：世界上唯一能影响他人的方法，就是谈论他所要的，而且还要告诉他如何才能得到他所要的。你想要什么，别人就给你什么。这样的好事一旦发生了，就应该冷静下来想想，太反常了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得到利益，凭什么有人无缘无故给你利益呢？俗话说，天降财富，飞来横祸。当你的欲望一点一点被满足，说明害你的人在得寸进尺，这时候你及时回头还来得及，毕竟你还没有被利益蒙蔽心灵。当你的欲望得到了极大满足的时候，想要抽身而退就难了，毕竟谁都不希望人财两空，所有的付出都需要从你身上捞回来，忘恩负义。有网友分享了自己的经历，他介绍了朋友李跃进自己公司上班，其实李跃的学历和能力还达不到国企的要求，只是楼主介绍的属于内招，自然条件也放宽了。李跃进公司没多久，因为整天在朋友圈里穿着露骨的衣服，各种炫车炫事业线，楼主担心被朋友圈的领导者看到了，影响不好，于是私底下暗示李跃收敛一点。没想到因为这事，李跃就打电话给另一个男同事，骂他多管闲事，各种诋毁他，让楼主气愤不已。男同事对李跃的行为特别反感，于是转头就把这事跟楼主说了。李跃就属于忘恩负义的那种人，楼主给他介绍工作，他不感恩就算了，还到处诋毁楼主。这事也让楼主寒了心，发誓以后再也不做老好人。其实在人生中，这种人比比皆是，不管你帮了他们多少，他们都会觉得是理所当然的。感恩在他们的人生字典里是完全不存在的一个词。遇到这样的人，吸取教训，远离就好。期待一个冷血的人能改变，无异于天方夜谭，心不安分。曾仕强教授提出一个观点，这个世界之所以会那么乱，就是因为人心不够安分。做人安分，就是说这个人做什么事循规蹈矩，根本没有一丝一毫乱越的行为，更不会到处捣乱惹是生非。而做人不安分反过来了，表示这个人做事完全没有底线，处处惹是生非，唯恐天下不乱，根本没有所谓的善良之心。江湖之所以如此混乱，人间之所以出现如此多的是非，就是因为有太多人的心那是不够安分的，没有一丁点的处事原则。这一点我们只要看看小人就清楚了。小人要么在挑拨离间的道路上，要么在尔虞我诈的过程中，连安分守己都做不到。只能说，有些人的不安分那是天生的，终究会招惹诸多的是非与矛盾，要身边人不安宁，八面玲珑。有一种人在社会上生活得如鱼得水，他们拥有无师自通的语言优势，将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的语言艺术发挥到了极致。这种人身上有一种特质，你说不出他哪里不好，身边的人也说不出他哪里坏，
而这世上本来就没有完美的人。若是一个人得了人人的喜欢，要么是他演得好，要么是他太可怕。聪明的人更乐意与有缺点的人相处，拥有缺点和不足的人才是以真面目待你的正常人。与其跟情商太高的人斗智斗勇，被人耍得团团转而自知，不如与更真诚一点的人相处。也许这个人脾气不好，但也比交一个虚假的两面三刀的朋友强许多。毕竟人不是人民币，不可能的人人的喜欢，没有最基本的同理心。在网络上看到一个视频，一个几岁大的孩子走在乡道的马路边，乡道本身就狭窄，而且下过雨之后路上都是积水。一个男司机开车经过，车速很快，经过孩子身边时没有丝毫停留，车子溅起来的水把孩子身上打湿了。这对一个几岁大的孩子而言，无疑是个糟糕的经历，会让他产生一些不好的心理阴影。这样的人就是缺乏道德感，缺乏共感能力。他们的心眼坏，表现在为了满足自己一时的欲望和变态的情绪，甚至不惜做出伤害别人的行为。在社交中，你一定要远离这样的人。他们习惯拆台，习惯当众戳别人的痛处，他们常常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。他们没有原则，底线低，道德感差，借钱不悬，你要债就耍赖。大衣哥朱之文出名后，陆陆续续借给了村民几百万元钱，却不想村民几乎没有还钱的意思。甚至于大衣哥商演减少，日子开始变得窘迫后，他找村民还钱，村民也是一副厚颜无耻的样子，声称不打算还了。生活中这种人并不少见，无论是随份或借钱，我们都尽可能别借给那些口碑不好、贪婪、自私的人。这种人就算有钱，也是自己得利，不会考虑你的感受。你与其为还钱的事被他们折磨得焦头烂额，人家也不念你的好，还不如干脆放弃对他们的帮助。因为这种人往往是滑头、无赖，习惯摆高踩低。你老实厚道，他们就拿你开刀。如果你不及时停损，断绝往来，他们只会更加肆无忌惮，变本加厉，凡事都往坏处想。记住一句话，一个人若是积极的、阳光的，那即便他可能没有什么本事，没有什么才华，也没有什么财富，仍旧是你可以靠近的人。相反，一个人如果是消极的、黑暗的，那即便他很有才华、很有能力，甚至很有钱，你也要谨慎的去靠近。因为他很可能在春风得意的时候愿意让你在身边跟着他，一旦遇见困难的时候，很可能就会把你当成垫脚石，甚至是替死鬼。事实上，在人生中，一个人如果表面上风平浪静，但在他的心里，不管什么事情都往坏处想，哪怕你是真心真意的对他好，他也会想当然的觉得你一定是另有所图。这样的人可能10件事情中有9件事情会让你觉得他没什么问题，可就最后1件就足以直接毁掉你之前的努力，甚至把你拖入万劫不复之境地。自私自利，这样的人为了自身的利益可以不择手段，不顾血缘关系。他们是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只会考虑到自己，也没有觉得自己自私，反而觉得一切都是应该的。他们认为你的付出是理所当然的，当然你越对他们好，他们越得寸进尺，觉得你好欺负，不讲情义，不讲情面，不讲感情。他们眼里只有利益，没有利益的事从来不做，有利益的事跑得比谁都快。在人际关系中，如果只知道索取、占小便宜、精于算计，而不愿付出和吃亏，亲朋好友迟早也会远离，公司里也会被人排挤、贴标签。如果我们碰到这样的人，最好还是有多远离多远，不要跟他们有牵扯，因为你会被消耗得很累。满嘴喜欢说大话，大家身边都会有一些朋友，闲来无事都会小聚一下，也会有个别几个人把话说得天花乱坠。一开始不了解的朋友都会选择相信，但是随着时间的积累，你会发现这众人之前吹出来的话称得住验证的很少。喜欢说大话的人往往有一颗虚荣心，因为这种人依赖性很强，导致自身的自信心不足，就对自尊心表现得过于执着，十分在意别人对自己的评价，就希望透过表面的光彩来掩饰自己的缺点。虚荣心强的人骨子里都是自卑的，他们很羡慕别人有更好的物质条件或更大的成就，而这种羡慕往往会被虚荣心扭曲为一种极度揭你伤疤的行为。常言道，打人不打脸，骂人不揭短，不言人私不揭人短，是每个人都该具备的素养，也是为人处事的基本准则。可是现实生活中并不是人人都有这样的素养，常不是人人都会坚守这样的准则，不乏一些人明知故犯并引以为乐。不知道你遇过这样的事情没有？身边熟悉的亲戚朋友或同事知道你一点私事和短处后，便四处宣扬，让你下不来台。当你生气了之后，他们就说是开玩笑的，还指责你小家子气，开不起玩笑。说实话，这样的人就是心眼坏，他们以揭人短处为荣，以看人笑话为荣，根本不在乎别人的感受，肆意践踏别人的尊严。如果你身边有这样的人，
务必躲得远远的，不要和他们深交，以免受到伤害。如果他们揭了你的短处，给你带来不悦或伤害，那务必要及时反击回去，表明自己的态度，以免被人当成软柿子，肆意拿捏、玩弄。心胸狭隘，人与人之间是要有竞争的，竞争在我们的生活中无所不在。正因为有了竞争，人类才会有进步，但竞争必须是良性的，不能是恶性竞争，不能因为竞争而去坑人。朋友之间有竞争，可以互相督促和提高，共同进步。但有些人面对竞争总是摆不正心态，当自己比别人强时，就会洋洋得意，自命不凡；当自己不如别人时，他就会心生嫉妒。嫉妒心理强的人，往往心胸狭隘，见不得别人好。一般都是心胸狭窄的人，他们没办法接受自己不如别人，所以当他们看到别人比自己强时，他们就会因为嫉妒心理而去伤害别人。当你交朋友时，发现朋友心胸狭窄，特别容易嫉妒别人，你就要疏远，这种朋友少跟他们交往。嫉妒心理是很可怕的，就像在心里住一个魔鬼一样，随时会毁了朋友，也毁了自己。看不到缺点，每个人多少都有缺点，但生活里有人相当完美，完全找不出缺点，这类人其实有点可怕。当你和一个人相处找不到对方一点缺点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了，除非情商智商都非常的高，而且和你的距离相差甚远，让你找不到一点缺点，要么就是城府太深，把自己伪装得很好。当初我也不太信，后来慢慢对生活有看法，发觉确实有这类人，他们事事完美老好人，无论谁请他做事，他们从来不说不。这类朋友也算是城府深的一类，他们不轻易表露自己，也不轻易得罪别人。好多时候你看到的是表面，他们其实都在为自己着想，为处理好自己的事情做铺垫。这类朋友只能从每次的交往中慢慢细品，一时半刻你还在庆幸遇到老好人的时候，说不定过几天你就会发觉，原来他不知从何时起有目的地喜欢背后说人坏话。人与人之间交往难免会有一些矛盾与摩擦，如果没有处理好，就会产生一些矛盾，但在处理这些矛盾时，需要有正确的方法。有些人喜欢在背后说别人的坏话，对别人的错误指手画脚，你会发现他没有一句好话，只会说别人的坏话。他可能不是故意的，但他的言语充满了恶意，这样的人真的很虚伪。在生活中，有一种人叫小人，我们喜欢把事情弄得一团糟，然后再去攻击别人。我们永远不会知道谁是小人，也不知道谁才是真正的君子。如果你和这样的人一起相处，你会非常累，就像跟一个喜欢说别人坏话的人在一起一样。如果你没有足够的警觉心，就会被他算计，被他利用负能量。人这一生，真正影响一个人的其实就是心态，心态决定了一个人的生活状态。心态好的人，无论遇到什么事情都可以积极地面对，就没有什么可以影响人生。负能量的人就会消耗你的人生，一遇到问题就抱怨，根本解决不了问题，只会让你沉浸在那压抑的情绪当中，没办法走出来。人与人交往其实更多的是互相扶持，相互陪伴。遇到负能量的人，对方传给你的只会是负面的情绪，丝毫给不了你任何帮助。相反，积极正能量的人始终相信，生活再苦再难，只要努力还是会有希望，这样会给人带来动力，鞭策自己进步。生活是没办法避免苦难的，但你对待生活的态度就决定了你往后的人生。所以与人相处要和正能量的人在一起，这样你也会变得积极向上。